大家问千万字，大家要跟大家做伙来拜一日。今仔日是221世界母语日，这个节日为个典故甲来由，原来和孟加拉追求语言平权运动有关系。今仔日要甲大家小解这一日，就是典故的典，读倒燕典第二条。照古早台语字典解说讲，这个典都有律例意思，咱讲是典章，也就是规律。另外礼数仪式，咱讲典礼。代志的由来、发展的经过，咱讲是典故、典路。啊，那底下权，古早人有人讲是典权；底下权人，古早人讲是典主；那是底下户人，古早讲是典人。饭店古早有人讲是店铺，啊那店卖就是讲底下和卖长，店卖就是底下甲卖长。另外，有人姓典，带大家做伙来小解这两个词。头一个，咱生活中常常用得到的字典，这是一款工具册，用来记录安怎使用某一款文字，用字来做单位，按照固定的体例来编辑甲排版，解说文字的形、音、义、用法甲字源。第二个词读做典当，会当讲是做动词，底下贷款，买当做名词，也就是当店的意思。咱用一句话来举例，甲这两个词甲做伙。譬如讲，阿明自细汉就免烦恼食清，大汉靠祖公仔婿咧生活，结果拢互伊败了了，家伙拢摕去典当，含祖公仔留落来字典嘛摕去卖钱。今仔日小解这一日读做典，提供予观众朋友来参考。